大半辈子都在为别人撑伞，现在年纪渐渐长了，夜深人静躺在床上，觉得心底隐隐作痛，有些疲惫的时候，你知道该向哪一尊佛菩萨祈求内心的平静吗？不知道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验？我们身边很多长辈和朋友，平时操心家里的大小事，疼爱儿孙，一到逢年过节就会特地去庙里走走，又或者是去到日本的古老寺院，闻着淡淡的线香，听着悠远的钟声，总想替全家人求个平安，结个善缘。但看着满天神佛，听着别人嘴里念叨着本命佛、幸运神还有本尊，心里常常是一阵眼花缭乱。生活已经够累了，连想找个精神寄托，有时候都不知道该从何选起。特别是当你脑子里塞满烦恼时，神佛这么多，真的是会让人越听越乱，不知道该从何选起。为了求个心安，很多人会请人帮忙上网查一查，想知道一家老小的12生肖本命佛到底是哪一尊，只要知道自己是什么生肖，就会对应一尊专属的佛菩萨。这是一个大家都觉得很亲切也很好理解的切入点。说句心里话，我小时候第一次接触到这个概念时，内心是非常兴奋的。一讲到本命佛这3个字，你一定也会有一种隐隐约约的期待，对吧？你会觉得，哇，茫茫宇宙中，我应该会有一个特别厉害的专属守护神，别人的可能很普通，但我的一定跟别人不一样，特别有神通，特别威风。那时候我满怀期待地去查，因为我属狗，结果答案一揭晓，我愣住了，心里实在是有点尴尬，甚至还有点小小的失落。为什么呢？因为属狗的本命佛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啊，这大概是我们从小到大听过最普遍、最家常的一尊佛了。隔壁的阿公阿嬷每天早晚在念，法会上的师父在念，甚至连路边的电线杆上都时常贴着黄底红字的南无阿弥陀佛。我当时看着这个答案，心里忍不住嘀咕，哈，就这样没了，这也太普通了吧，一点都不特别啊。看到这里，你是不是也曾有过会心一笑，或是这种期待落空的感觉，觉得自己好像不管怎么选，怎么求，都找不到那个能让自己依靠的充满气势的无敌护身符？其实这个微小的失落感恰恰点出了我们很多人拜佛的盲点。我们常常不自觉地把世俗里那种想要跟别人不一样，想要拥有特权的心态投射到了佛菩萨的身上。我们去求神拜佛，潜意识里总想找一个无所不能的靠山，求一个能让自己高人一等、无灾无难的护身符。但你有没有想过，佛菩萨的守护从来都不是为了给你特权，而是为了给你一帖最对症下药的解药。你需要的不是高深的佛教理论，也不是一个与众不同的标签，而是一个真正懂你灵魂破洞的避风港。很多人并不知道，到底本命佛这个概念是怎么来的？为什么老祖宗会设定属狗的人最需要阿弥陀佛的能量，属牛的人却要找虚空藏菩萨？这背后其实隐藏着老祖宗传下来一套非常深奥的生命密码与背后的道理。今天在这场灵魂的探索之旅中，我会用最家常、最贴近生活的方式，帮你把佛教里这4种守护力量——本命佛、幸运神、本尊、本师神梳理得清清楚楚。看完之后，以后不管是自己遇到低潮，还是想帮家人结个善缘，你都能精准对症下药，并且学会一套不花1毛钱的日常心法，把满满的福气与智慧带进你的生活里，让家里的紧绷气氛转化成温暖的净土。现在，请把心静下来，泡一杯热茶，让我们一起看看
这辈子你真的拜对了吗？要真正搞懂本命佛，我们先得回到一个最根本的问题：为什么会有这么多不同的佛菩萨？在佛教刚开始发展的时候，圣者跟菩萨的信仰其实是非常有地区性的。这用我们很熟悉的民间信仰来比喻，你一听就懂了。我们这里的南部乡亲靠海吃饭的多，所以世世代代习惯拜妈祖，觉得妈祖婆就像家里的长辈一样亲切。而早期在北部，玄天上帝的信仰就非常兴盛，你住在哪里，就跟当地的守护神特别有缘，这就是一种地缘关系。早期的佛教也是一样，传说中观世音菩萨来自南印度的一座山，叫做普陀洛迦山。地藏王菩萨在经典里记载，也是从南方来的，所以那时候的人基本上就是我家乡流行信哪尊佛，我就跟着信。但随着时代演进，大家的需求变了，信仰慢慢进入了第二阶段的价值观导向，以及第三阶段的功能性导向。什么意思呢？喜欢研究经典、追求大智慧的人，他们会特别喜欢文殊菩萨；喜欢打坐、修禅定的人，在定中看见的往往是弥勒菩萨。这就是价值观。后来，人们生活中的烦恼越来越具体了，身体不好，想求健康，就去拜药师佛；希望出门在外不被小人陷害，就去拜魔力之天；想要增加人缘跟影响力，就祈求如意轮观音。这就是功能性。到了大乘佛教时期，佛菩萨的数量可以说是呈现爆炸性的成长。经典上说有无量无数的佛与菩萨，这时候问题就来了。如果在天上有成千上万尊佛菩萨，我们凡夫俗子到底该怎么选？更深一层的问题是，我们总以为佛菩萨应该要端坐在大殿上，金光闪闪，有求必应。但其实，菩萨度化众生的方式完全超乎我们的想象。这就要讲到佛学里一个很核心的概念：善巧方便。什么是善巧方便？让我讲一个非常经典也非常震撼的历史公案给你听。在古代，有一位非常有名的高僧，叫做无着菩萨。他为了解开修行上的疑惑，独自跑到深山里的石洞，发誓一定要亲眼见到弥勒菩萨，当面向飞请教。他在山洞里苦修了3年，连个影子都没看到。他心灰意冷地走出山洞，结果看到路边有人在用柔软的羽毛摩擦一块大铁柱，说要把铁柱磨成针。无着一听，觉得世间人为了微不足道的目标都这么有毅力，我怎么能放弃？于是他又回去修了3年。就这样来来回回，无着菩萨总共在山里苦修了整整12年。12年啊，人生有几个12年？但他依然没有见到弥勒菩萨。这一次他是彻底绝望了，觉得自己业障深重，这辈子是没希望了。于是黯然地下了山。就在下山的路上，他看到了一只流浪的老狗。这只狗病得非常严重，下半身都烂了，上面爬满了密密麻麻的蛆，正痛苦地哀嚎着。无着菩萨看到这只狗，内心突然涌起了一股无法控制的巨大的悲悯。他想要救这只狗，但他心里很清楚，如果用手去把蛆抓下来，这些蛆会死掉；如果不抓，狗就会痛死。怎么办？无着菩萨做了一个常人根本无法想象的决定。他闭上眼睛，趴在地上，决定用自己的舌头把那些蛆一只一只地舔下来，这样既能救狗，又不会伤到蛆。当他忍着恶臭，闭着眼睛，把舌头伸向那只生病的老狗时，突然间，他没有碰到腐烂的狗肉。他睁开眼睛一看，哪里还有什么生病的老狗？站在他面前的，竟然是全身散发着万丈光芒，
庄严无比的弥勒菩萨。无招菩萨当下真的是百感交集，甚至有点委屈地哭着说：菩萨，菩萨，我求了您12年，您都不肯现身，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才出来？弥勒菩萨温柔地看着他，说：孩子，我从来没有离开过你，从你进山洞的第一天起，我就一直坐在你旁边，只是你内心的业障太重，遮蔽了你的双眼，所以你看不到我。直到刚才，你对这只老狗升起了真正无私的巨大的慈悲心，那个业障的壳瞬间碎裂了，你才终于看见了我。这个故事是不是非常直击人心？在佛本身这部经典里记载了许多佛陀过去世的故事，你会发现佛菩萨在教化我们的时候给的方法往往很不佛教。非们不会一直跟你讲大道理，非们会根据你当下的状态给你一帖专属的解药，目的只有2个，让你断恶，教你修善。我们回到现代人的生活里来想一想，我们总是以为菩萨就在寺庙里，就在我们供奉的神桌上，但其实菩萨可能化身为千百亿种模样，出现在你我的日常生活里，来治愈我们的千疮百孔。非可能没有庄严的法相，非可能就是传统菜市场里那个看你心情不好，一边塞一把青葱给你，一边用洪亮的嗓门骂醒你的卖菜阿姨。非可能就是那个让你操碎了心，整天跟你顶嘴的叛逆孩子。你以为他是来讨债的，但其实他是菩萨化身来考验你的耐性，逼着你放下那种我是长辈你就要听我的控制欲，教你学会什么叫做无条件的爱与放手。又或者非是你生命中遇到的某一个难关，某一个生病的日子，这些看似痛苦的挫折，其实都是菩萨为了敲醒我们，让我们重新检视人生方向的善巧方便。所以不要再用凡夫的眼光去局限佛菩萨了。当你明白菩萨无所不在，明白非们会用任何形式来帮助我们成长时，你才会懂得接下来我们在第3章要讲的12生肖与本命佛的底层逻辑到底有多么慈悲，又有多么震撼。刚刚我们说到诸佛菩萨有千百亿种化身，那么回到我们每一个平凡人的身上，如果在天上有这么多尊佛菩萨，我们到底该怎么选？如果在古代，你要知道哪一尊佛菩萨跟你最有缘，最适合当你的本尊，那简直是比登天还难。在密教的历史上，有一个非常著名的历史公案，叫做头花得佛。在1000多年前的唐朝，有一位从日本远渡重洋来求法的高僧，也就是后来鼎鼎大名的空海大师。他历经千辛万苦，终于见到了当时的国师慧果阿悉离。为了决定空海大师这辈子要修持哪一尊佛，师父在坛城上铺开了画满诸佛菩萨的曼陀罗。仪式是怎么进行的呢？空海大师必须被蒙上双眼，手里拿着一朵花，在完全看不见的情况下，将手里的花投掷到曼陀罗上。花瓣落在哪一尊佛菩萨的身上，那一尊就是你命中注定的本尊。结果你猜怎么着？空海大师投了2次，2次都精准地落在了最中央的主尊，也就是大日如来的身上。当时在场的所有人都震撼得说不出话来，这就是非常有名的头花得佛。你听完这个故事，可能会觉得很神奇，很向往。但我们退一步来想，古代的寻常老百姓每天为了柴米油盐在奔波，哪有机会遇见像慧果阿悉离这样的大师？哪有资格走上那座庄严的坛城去投花？既然不可能每个人都有这种机缘，那难道我们这些普通人就没有被佛菩萨专属守护的资格了吗？当然不是。佛法是极度慈悲的，
既然普通人无法透过高深的仪式来寻找本尊，老祖宗们就结合了宇宙的规律，发展出了一套让每个人都能轻易找到守护能量的系统。这就是生肖本命佛的由来，它绝对不是随便配对的迷信，而是隐藏着一套非常精密，结合了方位学与生命能量的底层逻辑。怎么说呢？在密教的系统里，把我们身处的空间分成了8个方位，东、南、西、北4个正方，加上东南、西南、东北、西北4个斜方。这8个方位分别代表了8种不同的修行课题与生命能量。举个例子，东方代表开展天分，对应的是智慧第一的文殊菩萨；南方代表精进努力，对应的是大势至菩萨；西方代表动态的成就，对应的是不动明王；北方代表千百亿化身的救度，对应的是千手观音。那4个角落呢？东北方代表增长记忆与清明，对应的是虚空藏菩萨；东南方代表设定愿景，对应普贤菩萨；西南方代表静态的成就，对应大日如来；而西北方代表的是开展一个清净的环境，也就是开创净土，对应的正是阿弥陀佛。好，现在密教的8个方位跟8大本尊已经排好了，接下来老祖宗把我们华人最熟悉的12地支，也就是12生肖，按照5行8卦的方位套进去。奇妙的事情发生了，属狗跟属猪的人，你们的本命方位正好落在西北方。刚刚说过，西北方对应的能量是开展净土，而最会建立净土的佛是哪一尊？就是西方极乐世界的阿弥陀佛。所以属狗跟属猪的本命佛就是阿弥陀佛。我们再来看看属牛跟属虎的人，你们的方位落在东北方，东北方的能量是增长记忆与保持内心的清明，而掌管这份能量的正是虚空藏菩萨。你看，这是不是非常完整，非常讲究？你之所以对应这尊佛，是因为你先天的生命能量最需要补足这个方位的功课。为了让你更好理解，我来讲2个现代人的真实故事。我们先讲讲属狗的老林。老林刚从公家机关退休下来，忙碌了一辈子，突然闲下来，他浑身不对劲，他开始看家里什么都不顺眼，嫌老伴煮的菜太咸，嫌儿子下班回家鞋子乱丢，嫌孙子看电视太大声。老林每天在家里碎碎念，脾气又固执，搞得家里气氛非常紧绷。儿子媳妇甚至周末都找借口出门，不想跟他待在同一个空间。老林心里其实很痛苦，他觉得自己明明是为了这个家好，为什么大家都要躲着他？后来老林的一位老朋友跟他说，老林啊，你属狗，本命佛是阿弥陀佛。你知道阿弥陀佛最厉害的是什么吗？是非没有抱怨，自己默默发愿，建立了一个没有烦恼的极乐净土。你这辈子的功课不是去挑剔别人，而是在你家客厅建立一个让大家都想回来的净土啊。这句话就像一记当头棒喝，狠狠敲醒了老林。从那天起，老林开始练习，看到儿子鞋子没放好，他不再破口大骂，而是默默弯腰帮忙摆正。老伴煮菜稍微咸了点，他就多喝2口水，笑着说今天菜色不错。他慢慢把挑剔的嘴巴闭上，把微笑挂在脸上。不出半年，家里的气氛完全变了，孙子会主动跑来抱他，儿子媳妇也愿意坐在客厅跟他泡茶聊天了。老林这才恍然大悟，原来阿弥陀佛不是高高在上的神像，而是一份教他如何把家里变成净土的慈悲力量。属牛的陈大姐是个非常典型的传统妇女，她每天操心家里的大小事，操心老公的身体，
操心女儿的工作，甚至操心菜市场的菜价是不是又涨了。这几年，陈大姐发现自己越来越健忘，常常拿着钥匙找钥匙，瓦斯炉上的汤常常忘了关。她心里非常焦虑，觉得自己老了，没用了。晚上常常翻来覆去睡不着，脑子里像有一团解不开的毛线。她听人家说属牛的本命佛是虚空藏菩萨，就跑去庙里拜拜。师父告诉她，虚空藏菩萨名字里有个虚空，你的脑子装了太多不属于你的烦恼，塞得满满的，当然会健忘啊。菩萨是要教你把心空出来，像虚空一样，烦恼才能随风飘走，记忆与智慧才会重新长出来。陈大姐听进去了，她开始练习每天给自己10分钟的时间，什么都不想，就只是安静地坐在阳台吹风。女儿的事情，她学着说你们年轻人自己决定就好。老公的唠叨，她学着左耳进右耳出。当她不再把所有的责任都往脑子里塞的时候，奇迹发生了，她的睡眠变好了，那种脑袋卡卡的感觉也消失了，整个人看起来年轻了好几岁。所以你看，本命佛不是拿来炫耀的，也不是拿来比较的，每一尊本命佛的背后都藏着你这辈子最需要修炼的灵魂课题。当你了解了这层底层逻辑，接下来我们就要更进一步来拆解。在佛教这么庞大的系统里，除了本命佛，还有幸运神、本尊、本师神，这4种守护力量到底有什么不同？我们在不同的困境下，又该去亲近谁呢？听完前面老林跟陈大姐的故事，相信你已经明白，本命佛绝对不是拿来跟别人比较的特权，而是我们生命课题的一面镜子。但是，如果你有在接触佛教，或者常去道场听师父讲经，你一定还会听到其他几个很专有名词，有时候又听到有人在求幸运神，甚至密教里还有一个词叫做本师神。这几个名词摆在一起，很多人就彻底眼花缭乱了，心里一定会想，老天爷啊，神佛这么多，我到底要拜哪一尊？我现在遇到的这个困难，到底该求谁才对？这就是现代人常见的决策疲劳。今天我们就用大家最熟悉的生活情境，一次帮你把这4种守护力量梳理得清清楚楚。以后无论是自己要祈福，还是要帮家人结缘，你一看就知道该怎么对症下药。1. 本命佛，守护全家的基础保健品。如果要把本命佛比喻成我们生活中的东西，非就像是基础保健品，像是我们每天吃的综合维他命。你吃综合维他命的时候，不需要经过非常严格的医疗诊断，对吧？因为它很温和，它的作用是帮你打底，补充基本营养，让你的身体维持在一个平衡的状态。本命佛也是一样，非是根据你出生的年份，你的生肖所对应到的先天能量，非代表了你这辈子最需要修补的性格缺口。所以本命佛最适合用在什么时候呢？最适合用来送给家人，结个善缘。逢年过节，你想帮年迈的父母求个平安，或是帮刚出社会的孙子求个顺利，你不知道他们心里有什么深层的烦恼，你也不确定他们愿不愿意跟着你念经学佛。这时候你只要按照他们的生肖，帮他们请一个本命佛的护身符或念珠带在身上，这就是最圆满、最没有负担的祝福。2. 幸运神，帮你开门的出门遇贵人。第2个是幸运神。幸运神顾名思义，处理的就是你这辈子的运势。古印度人认为，我们每个人身处在空间里，周围有8个方位的门，而每个门都有一个守护神，掌管着不同的运气。比如说，东方掌管人脉运，北方掌管财富运，
我们每个人因为天生体质的不同，总有一扇门是特别为你敞开的。如果说本命佛是顾根本，那幸运神就像是出门遇贵人。如果你现在的生活目标非常明确，比如你开了一家小吃店，希望生意兴隆，或者你身为业务员，这个月业绩压力很大，希望出门谈生意不要遇到小人，能遇到好客户，这种很具体的日常好运需求，你就要去亲近你的幸运神，祈求飞帮你把好运的门打开，让生活顺遂一些。3. 本尊直指人心的生命言师，第3个是本尊，这个就非常严肃且深刻了。本尊不是拿来求发财、求平安的。如果把幸运神比喻成帮你开门的贵人，那么本尊就是你灵魂深处的言师。本尊是专门针对那些真心想要修行、想要解脱烦恼的人。当你觉得这辈子轮回太苦了，当你发现自己总是掉进同一个感情陷阱，总是跨不过去某种人性弱点时，你需要一位本尊来指导你。这就像是你生了重病，不能再只吃综合维他命了，你必须挂专科门诊，接受严格的治疗。亲近本尊的过程往往伴随着考验，因为言师出高徒，非可能会让你经历一些挫折，来磨掉你的傲慢与执着，最终带你走向彻底的清净与解脱。这需要极大的法缘与坚定的决心。4. 本师神，抚平情绪的心灵避风港。最后一个是本师神，这是一个非常特别的概念。我们常说，人有外在的行为，也有内在的情绪。有时候你表面上看起来好好的，吃得饱穿得暖，但到了夜深人静，心里就是会有一股莫名的恐慌、焦虑，或是觉得很孤单。本师神掌管的就是我们内在的情绪与心理力量，非就像是你专属的心灵避风港。很多中老年人面临更年期的荷尔蒙变化，或是孩子长大离家后的空巢期，常常会觉得心浮气躁，容易为了一点小事发脾气，然后事后又很懊悔。这时候你不是运气不好，也不是需要严格的修行考验，你只是内心的能量枯竭了。这时候去祈祷本师神，就能有效地安抚你内在的波澜，让你重新找回平静。真实案例：焦虑的母亲与叛逆的儿子。为了让大家彻底明白这4者的差别，我们来讲一个非常真实的生活情境。王太太是一位非常用心的母亲，但她最近快崩溃了。她的儿子刚上大学，正值叛逆期，整天跟一群朋友在外面骑车夜游，不爱回家，讲他2句就摔房门。王太太每天晚上看着客厅时钟，心都悬在半空中，生怕接到什么意外的电话。他很想用佛教的力量来帮帮这个家，但他该怎么做呢？他可以逼儿子修本尊吗？当然不行。儿子现在心性不定，根本听不进去大道理，逼他打坐念经，只会让他更反感。他该帮儿子求幸运神吗？可以是可以，但王太太心里最渴望的不是儿子发大财，而是希望他出入平安，心性早点稳定下来。最充满智慧的做法是什么呢？首先，王太太可以去帮儿子求一个对应他生肖的本命佛结缘品。她不需要跟儿子说什么大道理，只要在儿子出门前温柔地把东西递给他，说：这是妈妈帮你求的平安，你带在身上，妈妈比较放心。把这份无形的善意与守护，像保健品一样自然地送到儿子身边。更重要的是，第2步，王太太自己每天焦虑得睡不着，脾气暴躁，她需要先自救。这时候，她应该去祈求自己的本师神。她在夜深人静的时候，在佛前安静地坐下来，
祈求本师神赐予他内心的平静。当王太太自己的心先稳定了，不再用充满控制欲和焦虑的语气跟儿子说话时，家里的磁场就会跟着改变。孩子是很敏感的，当他发现妈妈不再像一只随时会爆炸的刺猬，而是一个温暖安定的避风港时，他自然就会慢慢愿意回家了。这就是懂得分清本命佛、幸运神、本尊、本师神的智慧，不盲从，不迷信，用对的方法解决对的问题。了解了这些观念之后，你可能会问，那我今天看完影片，有没有什么是我立刻就能做，马上就能改变自身磁场的方法呢？答案是有的，佛法不离世间诀，所有高深的道理，最终都要落实在每天的日常里。接下来，我就要教给你3把钥匙。常言道，佛法在世间，不离世间诀。我们听了这么多关于本命佛、幸运神还有本尊的历史与底层逻辑，如果听完就只是点点头，说一句原来如此，那实在是太可惜了。所有的智慧如果没有落实在我们每一天的日常起居里，那就只是一堆好听的理论而已。佛菩萨的守护能量就像是虚空中的电波，如果你自己不打开收音机，不把频道调对，那这股温暖的能量是没有办法进入你的生命的。为了让大家今天看完影片，立刻就能接通这份专属的守护能量，我特别为大家整理了3个你在家里立刻就能做的简单小练习，不用花钱，也不用准备复杂的仪式，只要你愿意花几分钟，就能感受到心境的转变。第一个微行动，晨起1分钟的方位观心法，一日之计在于晨。早晨刚醒来的那一刻，是我们心灵最纯净，也是磁场最容易被设定的时候。很多乡亲长辈早上的习惯，可能是急急忙忙下床，赶着去做早餐，赶着去菜市场，脑子里已经开始烦恼今天要做什么。从明天早上开始，我们试着改变一下。当你起床，走到厨房给自己倒一杯温开水的时候，请先不要急着喝，你端着这杯温水，轻轻闭上眼睛，想想我们刚刚在第3章讲过的，你的生肖对应的是哪一个方位？比如你属狗、属猪，你就想着西北方；你属牛、属虎，你就想着东北方；属兔的是东方，属马的是南方。你在心里默默地对准那个方位，不需要真的拿指南针去找，只要心念一动就好。然后配合着手中的温水，深深地吸一口气。在吸气的时候，你想象那个方位的本命佛，不管是阿弥陀佛、虚空藏菩萨还是大势至菩萨，非那股安定慈悲的光芒正随着你的呼吸，顺着这口温水慢慢流进你的胃里，温暖你全身的每一个细胞，然后慢慢吐气，把昨天晚上的烦恼、噩梦，还有对今天的焦虑全都吐出去。这个动作只要短短1分钟，这就是在运用密教里的方位能量，帮你把一整天的心神都安顿下来。心定了，遇到再混乱的事情，你也不会慌。第2个微行动，放下执念的不拣择练习。什么叫不拣择？就是不挑剔，不比较，不抱怨。我们一开始说过，很多人知道自己的本命佛之后，会觉得怎么不是那一尊，会去羡慕别人。这种想要挑选一个对自己最有利的心态，其实就是我们一切痛苦的根源。在日常生活中，我们最常犯的毛病就是对身边的人拣择。我们常常会想，这个媳妇要是再勤快一点就好了，那个女婿要是脾气再好一点就好了，隔壁那个邻居要是讲话不要那么难听就好了。我们每天都在心里挑剔别人，结果把自己气得半死。从今天开始，当你又遇到
那个让你不顺眼的人，或是遇到一件倒霉的事情时，我请你在心里默念一句话：遇见即是最好的安排。你要练习转念，告诉自己，这个让我生气的人其实就是菩萨的化身，他之所以出现在我的生命里，不是为了来气我，而是为了来考验我的耐心，来教我学会放下的。当你不再去比较别人的本命佛比较厉害，当你不再去挑剔身边的人为什么不完美，你的心就会像一块海绵，柔软而有弹性。这就是最上乘的修行。第三个微行动，佩戴结缘品的正念法则。我们很多人喜欢在手上戴一串佛珠，或是去庙里求个平安符挂在包包上，这是一件非常好的事。这能让我们随时提醒自己与佛菩萨的缘分。但是有一个非常重要却常常被忽略的观念，千万不要把结缘品当成魔法道具。很多人以为我只要戴上这串本命佛的树珠，我就可以横冲直撞，什么都不怕，佛菩萨自然会保佑我。这是不对的。护身符不是用来帮你挡灾的盾牌，而是用来提醒你保持善念的定心丸。所以正念法则是什么？就是每当你早上出门，把那串佛珠戴到手腕上的那一刻，或是你摸到包包上的平安符时，请你在心里对自己许下一个微小的承诺。你可以说，愿我今天对人说话，语气都能温和一点。或者说，愿我今天遇到不顺心的事情，能忍住不发脾气。又或者，愿我今天能多帮助一个需要帮助的人。把你的善念注入到这个结缘品里面。当你这样做的时候，你手上的那串佛珠就不再只是一串普通的木头或石头，它瞬间就跟天上佛菩萨的慈悲频道接通了。是你自己的善念启动了本命佛的守护能量。这才是佩戴所有佛教结缘品最正确也最有力量的方法。把这三个微小行动带进你从今往后的每一天，你会发现，原来佛菩萨从来都没有远离过我们，飞们一直都在，只等着我们把心门轻轻推开。接下来我们要进入今天的最后的内容，也是这趟旅程最重要的一个结尾。我要送给大家一段充满温度的话语，让我们一起在烦恼的世间找回最澄澈的自己。各位乡亲朋友，我们今天聊了这么多，从打破对本命佛的迷思，到认识密教八方与生肖的奇妙关联，再到分辨本命佛、幸运神、本尊与本师神的不同，最后还分享了3个微小的日常行动。这是一趟有点长，但非常深刻的旅程。能跟着我一起走到这里的你，相信内心一定有一颗非常柔软且渴望平静的种子。大家走到这个年纪，大半辈子都在为别人撑伞。年轻时为了打拼事业早出晚归，成家后为了儿女的学业操碎了心。现在年纪渐长，又要挂念老伴的身体、孙子的未来。有时候夜深人静躺在床上的时候，你是不是也会觉得肩膀上的担子有点重，心里觉得有点累了？我们总以为去庙里拜一尊最强大的佛，就能把这些重担都卸下来。但其实真正的佛法是告诉我们，诸佛菩萨之所以化身千百亿，用各种不同的生肖缘分，用各种善巧方便走到你身边，并不是要代替你过完这冷暖自知的一生。飞们的出现是为了温柔地拍拍你的肩膀，告诉你，孩子，你辛苦了，但请不要害怕，因为你本来就拥有面对这一切的智慧与力量。所有的守护最终都是为了唤醒你内在的觉知。阿弥陀佛的净土不在遥远的西方，而在你放下了抱怨的客厅里。虚空藏菩萨的清明不在高高的神桌上，而在你放下了执念的脑海里。本命佛也好，
幸运神也罢，非们从来都不是外在的偶像，而是你心底那份未曾迷失的慈悲与善良。遇见佛，其实就是为了遇见那个最澄澈、最勇敢、最美好的你自己。在这里，我想邀请每一位看到影片最后的你，我们一起来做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请你在这支影片的留言区写下一句善言，或者是一段为自己、为家人的祈福。你可以写：愿我的父母身体健康，愿我的儿女平安顺遂。你也可以写：愿我自己能放下烦恼，日日是好日。或者你只要简单的留下4个字：平安喜乐。愿皆安好。请不要小看这个小小的打字动作。当成千上万个善念汇聚在这个留言区的时候，这里就会形成一个无比强大的正向磁场。每一个点开留言，看到你祝福的人，都会被这份温暖给疗愈。这就是在网络上建立一方清净的净土啊！最后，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分享让您的心多了一份安定与温暖，诚挚地邀请您订阅我的频道，并将这支影片分享给您关心的亲友。您的每一次关注都是我们继续传播善知识的强大动力。让我们一起在喧嚣的世间互相点亮一盏心灯。感谢你今天的陪伴，愿诸佛菩萨的光芒时刻温暖你的心房，愿你的生活处处皆是净土。我们下期影片再结善缘。祝愿诸位身心安顿，法喜充满。